有个人很酷，三头六臂，刀枪不入。他的手掌有一点粗，牵着我学会了走路。谢谢你光顾我的小怪物，你是我写过最美的情书，纽扣住一个家的幸福，还是你呀风雨无阻。爸爸爸爸，我们去哪里呀？你就是我的天大和地大，宝贝宝贝，我是你的大树，一生陪你看日出。我的老妈是个神话，搞定老妈别再疯狂，就算有天你掉光了呀，我也可以带你去火辣辣。哇哇，我没见过这么少的姑娘，音准那么音准特别好，节奏感超棒。还要唱一遍，再唱一遍，这孩子经不住表扬，一表扬再唱一遍，估计在家里是一个复读机。那你觉得工作累还是当爸爸，包括他们带他们去旅行累？当爸爸累，当爸爸太累。